我们再来关注一下菲律宾局势。28号，菲律宾政府军在南部城市马拉维清剿反政府武装的行动进入第六天。军方呢继续对马拉维市实施空中打击，以逼迫藏匿的武装分子现身。目前的伤亡数字呢还比较混乱啊。有菲律宾军方发言人28号说，已经证实有至少19名平民死于武装分子之手，有61名武装分子被击毙。但是同时呢，也有11名政府军士兵和4名警察牺牲。不过啊，也有菲律宾媒体报道说，军警方面一共有20人牺牲，56人受伤，2人失踪。菲律宾武装部队西棉兰岛司令部司令27号时曾说，说政府军争取在3天之内完成战斗。此外呢，还有消息说，菲律宾总统杜特尔特已经取消了下个月初访问日本的计划。那么，受到菲律宾军方与武装分子交火的影响啊，马拉维市大部分的居民目前都已经离开了市区。28号呢，一些逃离至附近避难所的马拉维居民领取到了急需的救援物资。回想起23号的交火，很多人仍然心有余悸。在这个距离马拉维市约20公里的露天避难所里，150多户居民领取到了当地政府提供的救助物资，包括大米、面条、罐装食物等。作为6个孩子的母亲，苏丹当天也为家人领到了急需的物品。在距离马拉维市不远的另外一个避难所，很多居民28号也领到了救援物资。萨达特是9个孩子的父亲，回忆起23号的经历，他也感到很后怕。他说，他的家已经在冲突中被完全损毁了，他的孩子们更是受到了不小的心理冲击。在菲律宾总统杜特尔特宣布对棉兰老岛全岛实行戒严后，萨达特一家就逃到了这个避难所。28号，萨达特和这里的很多人一样，排队领到了食物、毯子等。经过几天的交火，目前马拉维几乎成了一座空城。当地20万居民中，近90%已经离开市区，市中心仍不时传来枪声和爆炸声。